来，我们实现什么？看需求。现在第一个需求是不是就实现了？那再来看第二个需求，什么呢？用户登录后将 cookie 中的数据和数据库中的数据都合并，啊，并且呢持久化。这个过程是在哪里实现的？是不是要找到我们那个什么呢？购物车的这个原来这个逻辑图啊？还记不记得？打开我们的课前资料中，找到我们的购物车，在这里，你看购物车，购物车的一个功能。应该在这个里面吧，你看它这个流程是不是就是下面这一段流程啊？是不是这个流程，当用户登录之后，是不是我们要判断 cookie 中是否有购物车信息，如果有完成合并，如果没有就直接完成登录，是不是这样的一个操作。那 OK， 接下来呢我们就来实现这个功能啊。那么这一段逻辑应该加到哪里去？是不是应该加到我们的登录的这个登录的逻辑中啊？那么登录这个逻辑在哪里实现的？在哪里实现？找啊、登录，你看啊，登录的话，我们找是不是在 user 这个里面 ？user do login 是不是在这里啊？是不是在这？那么 OK， 这个登录成功之后，我们是不是在这里可以做一些这个逻辑操作？登录成功之后，给它来干嘛呢？来合并这个购物车这个操作，对吧？合并这个购物车这个操作，那么大家来想一下，我们这个合并购物车这个操作放到这个位置合适不合适？哎，你们是放到哪个位置的？你们是放到这个位置吗？这放到哪里呢？写了个类，然后呢？啊，通过消息来通知他，对吧？哎 ，A 组同学呢？你们这块是怎么实现的？合并？哎，一个是发消息是吧？哎，他们 A 组和 B 组同学都是用发消息的机制来实现的。那发消息是一个什么样的机制呢？就是说，他们有一种选择呢，可以把这个逻辑直接写到这个位置。这个能够听懂吧？直接写到这个位置，因为你登录成功之后，我们就做一件事情，就做合并。但是这样做其实有一点不好。什么不好呢？就是什么呢？这个登录逻辑和我们的什么呢？和我们这个购物车这个逻辑是不是两个合并到一起了？耦合到一起了。而另外一种选择是怎么做呢？是不是当我们登录的时候，其实这个登录真正做的逻辑是在哪里呢？是在 SSO， 是不是在 SSO？ 那么 SSO 里面是不是登录完成之后，它是不是应该发一个消息？来通知什么呢？通知其他团队，什么呢？啊，我已经登录成功了。那么登录成功之后，那么其他人接受到这个消息之后，是不是在做自己的业务逻辑就可以了？你比如说，我们购物车来监听这个消息，监听到之后，我们是不是就做自己的一个合并？那比如说还有其他团队做的一件事情，是不是就也是自己的逻辑就可以了？那 OK， 最终呢，我们选择是以什么样的一个模式去做呢？是不是我们选择第二种方式会比较好啊？对吧？用消息的模式会比较好。那 OK， 我们就不加到这里了，是不是跟它是不是就没有关系了？哎，应该这个逻辑加到哪里呢？加到 SSO。哎，那 OK， 这我们把这个图呢给大家来画一下，来看一下啊。首先呢，用户干嘛？是不是这个是我们的 user controller？ 哎 ，user controller。首先呢，用户是不是发起一个请求做登录？用户发起一个请求登录到这，然后呢，我们这个 user controller 它是不是又要调用谁啊？是不是调用我们后台的 SSO， 调用 SSO 的一个接口来做一个登录，来做个登录。那么 OK， 在这个登录成功之后啊，登录成功，下面是不是做一个判断？登录。它实现一个登录，那么下面呢，是不是要有一个判断？是否成功？那 OK， 如果登录成功之后，会怎么操作呢？
是不是给你返回一个东西啊？登录成功，成功后我返回什么？是不是那个 ticket 啊，这成功。如果不成功呢？不成功呢？啊，不成功是不是就走其他逻辑？不成功的话，不成功是不是也会返回？只是返回什么呢？返回的状态不一样。我们可以再画一条线到这儿了。什么呢？失败，返回什么呢？返回我们的一个错误的一个状态啊，错误的状态给他。那 OK， 是不是就这样的过程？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在哪里啊？在这个位置啊？如果登录成功之后，是不是发一条消息出去啊？发一条消息，那么监听这个消息的人，是不是就可以拿到这条消息做自己的逻辑了？哎，那 OK， 这里面呢，我们再来多一个逻辑，叫什么呢？叫发送消息的过程。叫什么呢？这里叫成功发送消息。发送消息到哪里呢？发送消息到哪里？是不是到 Robit MQ 的什么呢？交换机啊，是不是也是到个交换机啊？对不对？然后呢，我们来看其他一些逻辑啊。比如说在这个位置，这里是不是我们有个什么消息队列啊？是不是消息队列？这个消息队列是不是绑定到这个交换机的？绑定到交换机，然后呢，我们是不是有一些我们的类或者我们那些任务是不是监听到这个队列了？啊，监听到队列，比如说这里我们有一个叫什么呢？叫是我们的叫 cut， 应该叫什么 cut 呢？叫淘淘，是不是淘淘 cut 这个工程？是不是来监听这个队列啊？监听这个队列，那么他拿到这个消息之后，是不是就完成合并就可以了？它里面干嘛呢？完成合并。那么 OK， 你看这个是不是就是我们整个登录的一个流程图啊？整个登录的流程图。那么重点是不是就在后面的这一段？前面这一段是不是我们已经做完了？其实要做的是不是就后面这一段？然后呢，接下来我们来讨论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你发送的这个消息是什么内容？是什么内容？消息是有哪些内容？你是不是要必须把这个搞明白啊？哎，你登录成功是不是要必须告诉他是谁登录成功？是不是有谁啊？是不是 UserID 啊？UserID， 那我们拿到这个 UserID 是不是可以通过这个它这个接口是不是就可以获取到在购物车里面它已经持久化的这个购物车信息，对不对？哎，这个能听懂吗？因为这个人登录成功之后，他是不是会在我们的数据库里面会把购物车信息保存下来？来，找3306打开，找到0510，是不是在这里啊？是不是在这个里面有他的购物车信息啊？哎，找到他就可以做一个合并了。那么 OK， 第一 UserID 是必须的。那么你现在要合并，是不是要把 Redis 的数据再查出来？那么你要查 Redis， 是不是要必须知道 Redis 中这个 key 啊？是 Redis 那个 key。那么 OK， 现在问题来了 ，Redis 的这个 key 从哪得知呀？从哪得知呀？我们知道不知道？知道吗？是不是现在遇到这样的问题了？你看 UserID 你肯定是知道的，因为谁登录成功肯定知道的，但是那个 Redis 中那个 key 我们怎么能够得知？哎，没错，他在 cookie。 那么他在 cookie， 你说我们在这个淘淘 cart 里面能不能够拿到这个 cookie？ 能不能拿到？不能吧。那么这个应该从哪里来？是不是就要找什么？找用户的发起端呀？发起端是不是有他呀？有这个什么呢？key 这个值，是不是我们可以在这个登录的时候
把这个 key 都传递过来，传递到一直传递到这个消息这个位置来，这个能够听懂吗？那么也就是说，在我们登录成功之后，我们发送消息的时候，第一个是发送 key， 发送这个 user ID， 第二个呢，我们可以发送一个什么呢？发送一个叫什么呢 ？date， 我们不叫 key， 叫 date。那么这个逻辑是不是就通用了？你可以放任意的东西都可以。也就是说，我们这个消息是由前端团队去传递过来的，那么它传递什么，我们就发什么，是不是就可以了？也就是说我们在登录成功之后要发送一个消息，消息里面包含一个数据，这个数据是什么意思，或者说这个数据对 SSO 系统并没有用，它的作用是什么呢？就是说你在提交的时候传递给我什么，那我登录成功之后我就发出去什么，能明白这个意思吧？它就其实做一个什么呢，中转，就做一个中转就可以了啊。那也就是说在这个过程中呢，要干嘛呢？要传递什么呢？传递我们的 TT 谁啊，是不是传递这个 TT cut 呀？然后呢，从这个里面是不是我们可以发送，一个是 user ID， 一个就是谁啊 ？TT cut， 是不是 TT cut？ 有这两个到后面，是不是我们就可以完成一个数据的合并了？那这个呢，就是我们的一个流程图。登录成功后的一个数据，购物车数据合并，它这个流程就是这样的一个流程。好 ，OK， 你先把这个流程呢，先听懂，先想明白，然后呢，我们再去做，做就很简单了。重点呢，你要把这个流程先想明白，先想明白。也就是说，以后大家在做一个功能的时候呢，拿到功能之后，别急着去动手。千万别急着动手，先去分析应该怎么做，最后再去动手去做，反而动手做是最简单的啊，最简单的啊。